大街，抓住无人和夏天，为你披上雪白誓言。时间已灰飞烟灭，而爱却未告老茧。你是真的，或是我的幻觉。占据了每一条街，一步步曾经，一步步想念，在脚下蔓延，在充满你的回忆里面，我独自流浪海角天边，一步步走过大石心愿。也许在来生的某个明天，我们皇上，将此物运往西北，若西故土。
这三个月来，我一直在这博物馆里溜达，看着画中的人物，依旧能感觉到他们的音容气息。我在这里找寻什么？是在找那一张张熟悉的面孔，在重温他们说过的话吗？尝尽痛苦的生离死别，难道我还没有明白，爱过之后的切肤之痛，真的比死更难受吗？我到底是怎么了？是为了怕记忆失去，不舍得放下吗？不行，我不可以停在这里，我要走下去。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是来找我的吗？我就在这里，你看到我吗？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们认识吗？你没事吧？气球！你怎么走路的？长没长眼？你要赔我气球啊？不好意思，我赔你多少？这么多气球，怎么也得500吧？我现在没带那么多钱，要不你给我一个地址，我明天给你送过去。我才不信呢！你把包给我看看。哎，你的手机还不错嘛，不行拿过来做抵押吧。哎。这应该够了吧？
你知道我是谁了，你认得我了。我真的不认识你。对不起，我以为你是我认识的那个人。不管你认错人也好，或是什么理由，随便跟着一个男人挺危险的。这次可不可以让爱停留，比擦肩多一些？如果这份缘直到遇见，从誓言开始越走越远，走不到的厮守也只能搁浅。如果爱到会未来那天，我还是会守在你身边。这次可不可以让爱停留，比擦肩多一些？这次可不可以让爱停留？